黃芪蒸雞蛋勝過萬兩金，每日早上飲一碗，調理身體唔少嘅毛病。呢5種搭配咧，個個都勝過人參湯，學到咧就賺到啦。第一，黃芪5克，西洋參3片，桂圓肉3個，一起蒸雞蛋，補氣又唔上火，適合口乾舌燥、疲倦乏力、活動後容易出汗嘅朋友。第二，黃芪5克，陳皮3克，茯苓5克，一起蒸雞蛋，健脾益氣有祛濕，適合脾虛、濕氣重、容易腹脹、大便黏膩、黏馬桶嘅朋友。第三，黃芪5克，生薑3片，葱白1斤，一起蒸雞蛋，適合受涼之後頭痛鼻塞、流清鼻涕嘅朋友。第四，黃芪5克，去核嘅大棗3個，枸杞子10粒，一起蒸雞蛋，補氣養血，適合經常捱夜、面色蒼白、全身冇力氣嘅朋友。第五，黃芪5克，當歸2克，紅糖1小塊，一起蒸雞蛋，調經補血，適合月經後身體虛、手腳冰涼嘅女性朋友。你都記住未呢？